何以這土地淚在流？何以令眾人已憤恨？昂首驅墨塵，吶喊聲響透，盼自由歸於這裏。何以這恐懼抹不走？何以為信念從無退後？何解血在流，大邁進聲響透，見自由光輝香港。在萬聲墜落彷徨午夜，迷霧裏最遠處吹來號角聲，看自由來齊集這裏，來全淚看對，勇氣智慧也永不滅。黎明來到，要光復這香港，同行兒女為正義時代革命，祈求民主與自由，萬世都不朽。我願榮光歸香港。